比如说开推，马上我们开推月底开始录了嘛。开推对于我来说是一个很特别的存在，因为它是我第一季就参加的一个综艺，然后呢，其实中间很艰难的2年没开嘛，然后后来终于开起来了，然后又加入了那个节目里的新的朋友，又跟他们成为了朋友，然后成为了很好的朋友，然后又有情感在那儿，对那个节目其实是有情感的，然后又到了这一季又录了。然后可能有朋友会时间不太行，就不参加。但是那个节目对于我来说，它是我的一个，就是我不能把它当做我自己的节目，但也差不多。就是我就会觉得，那起码人家邀请我的话，那我就算这个节目的，就是怎么说呢，成员之一嘛，我就会这样。当初不认识你了，我看到那个，就录一个综艺，然后他衣服前面放了个抱着我的那个图片，但没认出来我，这很正常。王姐，你看我是谁？你看不出来呀、你看看，我真不知道，不认识，没见过呀。我不认，我看清了，我不认识呀。哥们不认识，我都不说名字吗？不认识啊？谁呀？这谁呀？刘宁，什么？刘宁啊！我看刘宁，这可能我不叫刘宁。你还戴墨镜，你这没事，他就是那个，因为那个角度确实谁也认不出来。没事，如果你也不认识他，我哪有那么小气？谁不是让他转200？你跟你的朋友之间就是所有的沟通方式都是用金钱沟通吗？我让你请我吃顿饭。让他表达一下他的这个一羞羞的歉意。我跟他认识这么多年了，虽然没认出来我，但也有可能是那个他基本上私底下见到我的状态都是我没化妆的。他突然看到化妆的我，可能上天入地好像都不太行，只能在路上行走。行走车开快了我也害怕，就是天天就也活在恐惧当中。然后玩漂流，你们看到了吧？漂流，然后漂流我其实很怕的，因为我不会游泳。我们家朋友都知道我不会游泳，而且我们参加所有的那些嘉宾里面，只有我不会游泳。然后呢，那我以前在我们丹东老家那边，丹东有漂流，包括那个辽宁很多漂流的地方我也去玩过，但那些漂流呢就没有那么的吓人，就它就是可能是就是比较急，但是它没有那种断差那种的落差那种的。然后当时我们去那个漂流是有一个号称7米高的一个瀑布，就那个船从7米高下来，但实际我觉得没有7米啊，我觉得实际也就4米5米左右吧，没有7米。7米可能是那个瀑布水少的时候可能有7米，但多的其实我觉得就是4米5米差不多，我不知道，反正就一个漂流。当时他们也节目组也问说那个宁哥你行吗？我说漂流还行吧。然后我就因为我跟那个龚俊他们一组嘛，我说你到时候朋友们我要是掉河里你们救我，他们说放心吧宁哥，我们肯定救你，我们水性老好了，你没事啊，你那个就是他们就很照顾我啊，他们很照顾我，这些比我小的弟弟妹妹们都很照顾我，然后说没事放心哥，你掉下去我们一定救你，我们水性很好，我们肯定救你啊，没问题。我说好嘞。然后结果就玩的也挺开心的，玩的也挺开心的。然后就是其实它整个最难的就是有一个所谓7米高的一个瀑布，从那儿就是一个船从船就是下去嘛。然后当时我就问那个我们船那个司机，不是我们船每个船都会跟一个所谓的安全员，就是当时的教练嘛，然后他会主控船和控船的节奏。然后就是什么时候谁下，什么时候下什么的之类的，有这么一个安全员在上面。然后呢，当时我就问那个安全员，我说这个船在玩的过程当中会翻吗？然后他说会翻，他说有翻的，因为那个而且他说了翻了之后你一定要记住手要抓紧那个船的绳子。当时我就吓懵了，因为船翻了，我肯定就蒙圈了。我因为我不会水，我整个人进水里之后，虽然穿的救生衣啊，但是我一定会，我觉得我会吓死。然后他说会翻，我说那翻的概率是多少？他说30不就是 30， 朋友们知道什么意思吗？30就是30，哎，你看这个音，他说30。我30%，我说哦，那还行，我30%翻的，我可能不会死掉，还行。结果到了那个马上要下去之后呢，然后就问，因为分两个船嘛，就问那个船的教练。然后刚才他们也在聊，说会不会翻什么的。我说没事儿，我说人说30%翻还好，我当时也是给自己打气了。结果那个船那个人说 ，no，
就意思不是30，是 50。朋友们又考你们了，50是什么意思？哎，50，50嘛，对吧？你看看，你看又在我直播间能学到英文没有？开玩笑了。有朋友说15，你给我出去！你英文太差了，比我都差。然后50，我说50是啥意思？我说你再说一句，当时我想说你不废话吗？50%的几率会翻，那就等于要不翻，要不不翻嘛，等于没说不就是吗？要不就翻，要不就不翻，那你等于50%几率是没有意义的啊。然后后来就下去了就还好，没翻啊，活下来了，就一半一半嘛，对，就一半一半，也就是一艘翻，另一艘不翻。对，当时就是在想这个东西，因为我们先下的，不是说50%的概率那个船会翻吗？我们那个船下去之后没翻，我就说完了。如果是50%的概率，我们这船没翻，他们那船会翻吗？然后于是我们就很期待他们翻，因为那个相对其实是安全的。当你下来之后，你会觉得那是安全的，就没有那么的没有7米啊，就是，当然它是号称7米啊，就是我觉得是没有7米的。也有可能是恐惧抑制了我的大脑思考，可能对距离的衡量都出现问题了，所以就是，他们也没翻啊，也没翻。我看很多朋友特别关心我后面接啥剧啊，我没定的事儿就先不跟各位说了啊，我没定的事儿就先不跟各位说了，等我定了再跟你们分享。对我，但是得。也不是得吧，我觉得我现在就是，朋友们不好意思，我喝多了啊，我就可能说有点话有点醉话，但朋友我确实有点喝多了，但是你别挑理啊，别挑理，朋友们，我确实有点喝多了。我是吧，我觉得，我反正现在认为啊。我反正现在认为，我就觉得没有什么事儿是，比如像我之前会说一些啊，我好像得工作了，我好像得接戏了，我好像得开演唱会了。我突然间现在觉得我为什么非得去接戏？为什么非得开演唱会？为什么非得工作？就是我会反而会这样的。我是为了工作而工作吗？难道不是因为我喜欢它吗？难道我这件事儿我演唱会我开了，我是因为我6年没开了，我得开了吗？或者说我觉得，我就好像2年没进组了，我得进组了吗？这个得是什么意思？这个是谁规定你得这么做的？我觉得我不得，我就是这样的，我没有什么就必要我一定得做的事儿。我是觉得，否则那我活到没活到否则我觉得那我工作的意义是什么？我工作的意义就是为了能够选择我的工作，在我想不干的时候就能不干，在我不想干什么的时候我就可以不干，这才是我这么多年说努力工作的想要达到的目的。努力的工作不是为了得到更多的工作，而是想干的工作，能得到想干的工作，或者不想干的工作我就不干，这是我努力的一个目标。就是我有的时候也会自我矛盾，我就想说，我好像这个男演员抠脚网我已经抠了很久了，但是我觉得好像得进组了，那我就觉得我为什么得进组了？我难道是因为我抠了脚太多了，然后我去一个我不太喜欢的东西吗？或者我没有那么的想去的一个东西吗？我有时候会扪心自问，我就是叛逆少年，我就在问我自己啊，不说了，朋友们都在酒里了，来，干了，干不了，留一口啊，就是我觉得，我现在反而觉得人生没有什么是必须得干的一件事儿。对，就是我一定得找到一个，比如说我无论是开演唱会也好，或者是接综艺也好，或者是拍戏也好，我一定要找到一个我要的东西是什么。我去到这个剧组，我去到干这件事儿，我要的是什么？我能不能得到这件东西？比如像我为什么去地球超新鲜，我就是因为我基本没有什么出过国的机会，我也自己也没有那个心思出国，说出国去看看去旅游什么的。但是正好有一个综艺可以去出国去旅游，又能跟认识的朋友一块儿去，然后呢又比较靠谱，那我就去了。我去了，其实去地球超新鲜对我来说就是玩，就是放松。
哦，我知道我干这个工作，我去录这个综艺的目的是我就是为了去放松，为了去开心，我可以得到我可能没有见过的见识、见闻和接触到可能以前没机会接触到的人，从他们身上看到他们的一些举动行为，然后让我增长知识。我是这样的一个人。比如我去这个组，比如打个比方，刚有朋友问我说宁哥，那个我希望你接个大古装，下一部大古装 ，OK， 我觉得也可以接，比如说接古装戏，但我得知道我去了为什么。如果它就是一个我认为的，就是我认为它是一个对我来说很正常的一个古装戏，我去接了 OK， 那我拍了 OK， 拍完之后，然后咱们好的说这部戏那个打个比方，我这部戏拍完了，然后呢在平台播出了，它又破万了，又能怎么样呢？对于我来说，对于我个人来说，又能怎么样？破完之后我能怎么样？我能再多2个综艺，我能再多2个代言，我能在晚会上座位靠中间一点，这些东西对我来说没有什么意义。然后 OK， 那就说再说，那比如说我拍了一部古装戏啊，又那个什么，又那个，就是我不是说不喜欢，只是说就正常，我再去做了这件事儿，然后播的又没破万，那又怎么了？没破万怎么了？我干不了这行了。所以就是对于我来说，就是让我去做这种重复且没有新鲜感的事儿，我就觉得我不知道吧，我个人是不太想做，因为我觉得没有意义。对我来说，它只有消耗我的时间。就是我 OK， 我再拍3部戏，我打个比方，我再拍3部戏 OK， 又有2部破万了，又能怎么样？我要的是这些东西是我的最终追求吗？我觉得前面确实是，咱们不谦虚的说，前面确实是，前面没破万的时候，确实就对这个东西有执念，我对破万那件事有执念，但是还好我命好。第一是我命好，第二呢是我粉丝确实给力，你们给力，让我很快达成了这个3平台破万男主。当你达成之后，你就会有一种感受啊，当然之前确实是破万，但是就是我跟你说，但是我什么时候改变了这个心态？我告诉你朋友们，书卷一梦播完之后，我就觉得破万这件事儿，对于我来说。就是你知道吗？就是就是没有对我来说没有任何的执念和任何的想法。对，就是我就觉得我反而不追求这些东西了，因为对我来说没有意义。你玩飘了，你可以认为我飘了，但是没关系。就是所以我想说，哪怕我后面接戏的话或工作也好，我只接我觉得有意义的事儿。比如像开推，马上开推月底开始录了嘛。开推对于我来说是一个很特别的存在，因为它是我第1季就参加的一个综艺，然后呢，其实中间很艰难的2年没开嘛，然后后来终于开起来了，然后又加入了那个节目里的新的朋友，又跟他们成为了朋友，然后成为了很好的朋友，然后又有情感在那儿，对那个节目其实是有情感的，然后又到了这一季又录了。可能有朋友会时间不太行，就不参加。但是那个节目对于我来说，它是我的一个，就是我不能把它当做我自己的节目，但也差不多。就是我就会觉得，那起码人家邀请我的话，那我就算这个节目的，就是怎么说呢，成员之一嘛，我就会这样。然后，而且他那个节目录的过程当中，我会觉得挺有意思的。他对于我来说。是我可能1年也不会去玩一次剧本杀，玩一次密室逃脱之类的，但是我在那个节目当中我可以玩一次，而且跟这么多熟悉的人、好玩的人一块玩，又能就是怎么说呢，就是很专注到一件事儿，然后又能成为所谓的作品，我的这些朋友们能看到，它对我来说也是个工作嘛，对，所以这个开推就是这样的，就我会很开心，我去录这个东西的。点我知道是什么，我就会去，包括戏其实也是这个道理的。这个戏，比如说我看了那个剧本，我觉得是我拍过的，或者是我在市面上见过的，因为当然也没有什么太新鲜的东西，因为电视剧这么多年能写的、能拍的都拍了，该写的都写过了，该拍的也都拍过了，
就是颠倒顺序排列组合嘛。但是你就是如果再让我去做重复的事儿，我绝对不会做的，就是我觉得没有意义啊，对于我来说没有意义，但如果此时此刻跟我说拍一个二念关山，我这人是这样的，比如说跟我说拍二念关山，我会去，哪怕它是一个重复的事儿，对于我来说我会去，因为我觉得那个是属于我的一个东西比如说拍书卷二梦，哎，我会去，是吧？比如说拍那个珠帘玉幕之燕子精没死就这种的，哎，我会去，我会去参与，是这样的之燕子精没死，被救活了，医学奇迹，叫珠帘玉幕之医学奇迹就是可以的，我会去拍的，我就也义无反顾的接包括折腰这次折腰2部叫重生之折腿儿，就是这样的，也不知道，反正就是类似，就是因为我会去参与的这种的如果再拍一个跟他们相近的东西，我就不去参与了有朋友说《终极笔记2》有朋友说玫瑰再生，玫瑰再生的话，我考虑一下。都在酒里，朋友们都在酒里玫瑰再生还行，没有，因为什么？因为戏份太少了确实戏份太少的戏我就不拍了因为使不上劲儿的感觉有朋友说水后吐真言了，是不好意思，朋友们，我今天有点喝多了那个你别挑理，就是咱主打一个就是那种水后吐真言不喝水一样也瞎叭叭，醉水了，朋友们醉水了，白头飞复活传，白头飞白头飞的角色，我好像。热血少年是演的反派，然后白头飞演的反派，我好像真没演过反派，是不是？是吧？就纯反派我不太记得了，你们记得吗？白头飞是反派，白头飞他就是反派嘛。魏成风是反派，地灵算吗？地灵。其他的可能都是演的那种像反派的那种男主，就是你看那个魏少也好，南恒也好，南恒也好，李石榴还行，他们看起来都不像好人不像什么好人那种的。卓不凡不是反派，卓不凡是正派，就是在那种乱世之下各自的生存之道嘛，他其实没有那种说一定说伤害别人。我说明白了，要演反派，也不是你们别打听了，不让你们打听，因为我是在想演个反派。骆明熙也不是反派，你们说啥呢？骆明熙多好的人呐，挺好个人呐。行吧，差不多了，朋友们。也快12点了，那在这里呢，也感谢各位的陪伴和支持，那也辛苦各位的这个今天当然要感谢今天所有天南地北来看我演唱会的那些朋友们，也希望你们玩得开心，是满意的，是开心的，行不行？那马上要12点了，在这里也祝各位度过一个轻松快乐美好的夜晚，这一夜有你们真好，愿你们这夜过得愉快，咱们下次直播再见啦，拜拜各位。